师父想跟大家讲一个故事，好吧？就是一个挑粪的人叫尼提，佛陀怎么样来度他这个出家啊？这就是佛陀当年用什么样的智慧和耐心来度这么一个机缘成熟的人出家。在佛陀住世的那个年代，舍卫城中有一个贱民啊，贱民就是不是很高尚的，名叫尼提，名叫尼提。因为他呢种姓卑贱，过去的说你姓什么名字是代表着你的高尚和低下。那么这个人呢一生呢就帮别人呢做着除粪的工作养活自己，就是挑大粪。有一天佛陀在奇环经舍当中，他一看到除粪人尼提得度的因缘已经成熟，于是就带着阿难进城，佛陀就带着阿难两个人啊，直接想去度化尼提。这个尼提呢这时候呢正好拿着盛满便尿的瓦罐准备到城里去倒掉，然后过去呢用这种粪便子倒到泥土里啊，挖个坑倒进去，然后把它再埋掉。过去他们都是这么处理啊这种粪便的。那么远远的看见世尊朝自己走来，看见世尊的安详的步履，庄严的仪表啊，眉宇间呢散发着那种金色的毫光啊，不由得让他啊自惭形秽，就觉得哎呀，我说我这么脏啊，怎么给佛陀看见呢？立刻避道而行，悄悄地离开了。当他快要走出城门的时候，哎，却不料又与世尊相遇。啊，其实佛陀有意来度他的，佛陀知道他走到哪里。这时候端着盛满便尿的瓦罐的尼提，心想赶快回避吧。但是心里一阵慌张啊，转了一个身啊，没想到这个瓦罐呢正好撞到墙壁上，立刻蹦破碎了，这个粪便溅了他一身。又是在世尊面前，他又羞愧又恐慌。这时候佛陀走到他面前，慈悲地对他说，你想不想出家修行啊？哎呀，从没有过这么温柔的声音跟我尼提讲话呀。他又感动又紧张地回答，世尊，你是尊贵的啊，刹帝利种姓出身，您的弟子也都是和您身份相称的贵族，我是一个卑贱的奴隶，怎么能和他们一样成为你的弟子呢？佛陀对尼提说，佛法的殊胜就像清净的泉水，能够洗除一切的污垢，而又好似熊熊的烈焰，无论是巨大还是微小，细致或者粗劣之物都能焚烧殆尽。佛法的慈悲与平等是广大无边的，无论是贫富贵贱男女，只要发心想修心的人都能从佛法获得最究竟的利益。哎呀，佛陀的开示就像黎明的曙光，让尼提感受到前所未有的光明和希望，心中萌生出想要出家的愿心。佛陀就请阿难带着尼提到城外的大河边去沐浴清净，再将他带回了奇环精舍，先把他带回去。在精舍中，他听闻佛陀开示，尼提啊心开意解，立刻得证出果。得证出果就是开悟了啦，啊！于是呢，恳切地请求佛陀要出家。他说：“我要出家。”佛陀对尼提说，善来比丘，须发自落，袈裟自着。佛陀这么一讲啊，哎呀，一刹那，
这个泥蹄啊，哎，头发自己掉落了，给他换上件袈裟之后，一下子法相庄严出来了，像个和尚啊。这个时候佛陀就开示四圣谛，泥蹄比丘立刻证得四果阿罗汉，无始劫以来的烦恼一时灭尽，证得神通自在。他有神通了啊！你们听下去啊，有神通了。舍卫国的人民听到低贱的除粪人泥蹄竟然出家了，那个时候出家都是要非常高贵的身份的啊，皇亲贵族啊，啊都是很高贵的。这个时候呢，心里都怀着啊轻蔑的想法，他们也不想了解佛陀为何要度一个奴隶出家修行。于是在街头巷尾纷纷的议论，很多人说，哎呀，这样低贱的人怎么配受我们的礼拜和供养呢？哎呦，假使泥蹄进城脱钵，我们家都会被他弄脏了。这样的流言蜚语传播得特别快，没想到连国王都知道了这件事情。国王听到这件事情之后，心中一则轻蔑，一则疑惑，于是乘着宝车，带着奴仆们到的西环金车，哗啦哗啦哗啦，马车全部到，请佛陀为其解惑。啊，佛陀，你告诉我为什么会这样？一行人马到了金舍门前，稍作休息。这时，泥蹄比丘正坐在山门外的巨石上缝补衣物，700个天人周匝围绕在他边上，他们眼睛看得见的。国王看到这个殊胜景象，心中赞叹不已。哎呀，这个比丘怎么这么厉害啊？他怎么有天人在他身边的？走到泥蹄比丘面前说道，和尚正想见佛陀，麻烦尊者为替通报，就是替我通报一下。他还不知道他是谁啊，他不知道他是泥蹄啊，国王不知道。泥蹄比丘立刻神通开始，全身没入巨石当中，出现在佛陀面前，一下子啊就到了佛陀里边了啊。然后向佛陀禀告，佛陀，波斯弥王现在正在金舍门外，想来向佛陀请法。请法。佛向泥蹄比丘说，你用你刚刚所现的神通出去，请国王入内。泥蹄比丘立刻身体一缩，从巨石石缝当中又钻出来了，就像水能够自由出入一切的空隙一般，没有障碍，啪，人钻出来了。他向国王说，已经帮国王通报过了，请大王入内。这国王看见这个尊者，哎呀，他怎么进去变进去，出来变出来，又惊奇又赞叹，先前的疑惑恶念一扫而空，决定先不问除粪贱奴出家的事，想先问问佛陀，刚刚这位能变神通的尊者，他为什么有这么自在无碍的大神通。国王想着想着就走到了这个佛的面前，顶礼佛陀啊，又绕三匝，恭敬地退坐在一边。那古时候啊，这皇上到金舍里边，他要绕三下啊，然后坐下来。好，恭敬地退坐一旁，向世尊说出自己心中的疑惑。世尊，之前未证通报的那位尊者有大神通，我看见他可以全身没入巨石，
犹如水流盛入石中，也可以自在地从巨石当中现出，不知这位尊者上下如何称呼啊？大家知道过去啊，称高僧大德都是上下，你比方说上某下某大和尚啊，佛陀就告诉波斯啊弥王说啊，国王，这位神通自在的比丘正是目前舍卫国中人们所流传的除粪人尼提，我已度化他出家证得阿罗汉果啊。这国王一听啊，高傲骄慢的念头马上消失，取而代之的是无比的心慕和欢喜。佛陀再次向国王开示，国王，一切世间万物万事总离不开因果，人生在世为何会有贫富贵贱尊卑苦乐的果报呢？完全是过去生中自己所种下的因。过去生中的心常怀仁爱慈悲谦让敬顺的善念，生常行尊敬三宝长辈爱护晚辈一切众生之善行，今生就会感得尊贵和富有。如果你过去生中凶残暴戾功高我慢放任随顺自己的各种不好的毛病，生生就感得卑贱贫穷的果报。所以国王，因果就是事出世间的真理。波斯弥王再次问佛，请问佛陀，尼提尊者过去生中他种下了什么样的因，今生才感得贫穷下贱的果报？他过去世中他又种了什么样的因，今世可以遇佛得度成就圣果呢？祈请佛陀慈悲开示啊。佛陀告诉波斯弥王说，过去在迦舍佛灭度后，有十万比丘僧，在这个僧团中有一位比丘担任僧团中的执事，这位比丘因为身体有病，常常腹泻频尿，但他并不外出自家如厕，而是排泄在金银打造的器皿中，仗着权势命令他的弟子处理排泄物。因为他在僧团中担任着重要的职事，他就便放任自己高傲自大，身体稍微有一些不舒服他就懈怠堕落，指使弟子替自己除粪便。然而他所命令的弟子是一位已经证得出果的圣人，因为这个缘故，他在五百世中都身为下贱的人，以替别人除粪来养活自己，一直到了这一辈子，他还是为人除粪的贱民。但是由于他曾经出家守持戒律，所以这一生因缘成熟，得遇如来，听闻法要，能漏尽烦恼证阿罗汉果。国王，你知道刚才说的那位驱使圣人除粪的执事人他是谁吗？他就是尼提比丘的前世。波斯弥王听了佛陀的开示，茅塞顿开，法喜充满，
高傲之心消失殆尽，赞叹道：如来出现于世真是太殊胜难得了，无量无边的众生都可以蒙受法益，离苦得乐。说完，国王从座而起，走到尼提比丘前，恭敬长跪，顶礼尼提比丘，至诚忏悔先前所造的恶念，这个念头。此时佛陀见波斯弥王已除掉慢心，更未必说微妙法义。佛陀说：直向修布施、持戒乃至希望升天，这些都是生灭的法，并不究竟，唯有不住相修一切善法，心无所住着，才是最究竟的大乐呀。这时在场的大众听到佛陀微妙的开示，皆有所体会，一心闻法精进，依教奉行。这个故事选自《咸鱼经》啊，卷第六。这个故事就是告诉大家，你今天偷懒，你今天让一些修得很好的人用你的功高我慢心去指使他，去让他做这个做那个。所以在佛法界里面，法师里面有个规矩的，不能消耗自己的功德，什么事情要自己做，你叫别人做了，你在消耗自己的功德。这就是为什么不要轻易的叫别人付出，你的功德会随之而消失。他就是因为啊，他叫了一个他的弟子去除粪，而且这个弟子已经证得了出果的一个圣人。什么叫圣人？这个人已经不是一个凡人了，这个人很快就能够上天的啊。所以这个人他没有种上善因，他种了恶因，最后得了恶果啊。所以我们要怎么样用有限的生命去创造无限的未来？我们每一个人要学会自己消自己的业障，不要去造孽，不要随随便便去用别人，用别人越多，你欠别人就越多。自己能做的自己去做，自己不能做的去求别人做，用功德还。所以能做的人一定要好好的爱惜别人，哪怕别人跟你做了，你说一句对不起谢谢你，你都会消耗福报少很多。所以你看法师都不愿意别人给他们啊做，因为会损耗他们的功德。也希望我们学佛人每个人都要自己还能做，你不做，你以后年纪大了，对不起，你就老了快。你越不劳动，越不自己付出，你损失的自己福德越快。所以师父希望你们好好的用佛的智慧来改变，来真正的让自己能够懂得怎么样在人间化解烦恼，化解恶缘，怎么样能够让自己在学佛的道路上能够正信正念。任何的懒惰，任何的懈怠，任何的烦恼，都是因为我们远离了智慧。如果有智慧，你就会破除一切迷惑颠倒，修成正果。希望大家好好的修，一定要一世修成。今天给大家的白话佛法就说到这里，谢谢大家。